Hello， 各位朋友，大家早上好。哎，你要不要坐过来一些？还是其实我们的镜头歪了？好像有一点点。OK， 哇哦，已经有朋友就是在留言板那边啊，大家开立跟我们说，5G 是好的，可以看到大家看到这个科技的时候非常的兴奋，直接有留言了，好，欢迎大家那么的主动。是的，今天我们要跟大家来聊啊 5G 啊，因为前一阵子呢，我国就已经批准了这一个两家公司嘛，就是提供这个 5G 服务。那么过去很多人来说呢，这个 4G 都还没有成熟，那么 5G 时代是不是代表说我们已经准备好迎接这一个 5G 来临呢？是，我相信看什么留言，好远啊。是，我相信其实目前依然还有很多的话题跟这些焦点依然还是在这个 SWN， 也就是单一批发网络的这个部分哦。这确实是目前最争议的一个部分，也相信是其中一个让我们 5G 推动怠慢的一个重大的议题。当然待会呢我们也会稍微的了解一下，但是今天我们的另外一个焦点呢，也是有关于我们到底在 5G 的时代之下，到底我们会迎来什么样的一个改变，到底 5G 它实质的这个作用会是什么呢？所以为了想要了解更多，今天我们也把嘉宾请到我们的节目当中了。对，我们先把今天的嘉宾给请出来吧。好的 ，OK。Hello， 今天呢做客我们城市话题的有网络安全公司 LGMS 的创办人冯宗福。早安。早安，主持人好，大家好。对，今天宗福呢是来到了我们的节目现场啊。然后待会儿呢他就要来跟我们来聊一聊这 5G 的课题，也欢迎大家呢针对这 5G 课题有任何的询问或是想法呢，也在留言板那边告诉我们，是，然后把这个视频给分享出去。那么当然在还有一点时间，我们就先来打一下广告。我们小编呢其实已经在我们的留言板那边呢贴上了一个投选的活动，因为昨天呢我们就呼吁大家要参与这个国内十大新闻事件的投选嘛。那么其实呢还有另外一个也是希望大家呢可以踊跃参与的，就是选择出年度十大财经新闻。那么这个财经新闻里头呢其实有涵盖了这一些国内外课题，比如说这个 5G 呢就是其中一个啦，然后到底这个 5G 呢是不是你觉得可以纳入国内十大事件的其中一个呢？那么像国际还有很多啊，像是华为的课题啊，恒大事件啊，小编呢很贴心啊，已经把这一个给投选出来。其实在那个同一个网页你可以看到有两个，一个是国内一个财经，就在那边投选就好了。然后我们这里呢先准备一下就是进入节目现场咯。好的，在疫情之下呢 ,4G 服务啊饱受批评，如今我国迎来 5G 时代真的准备好了吗？早安你好，我是运翔。早安你好，我是德才。那么通讯及多媒体委员会呢早前针对这个 4G 的投诉呢接到啊他们的这一个投诉都离不开覆盖率低啊，没有网络等等。那这些通病呢在疫情之下也一览无遗。那么来到 5G 方面，我国的部署呢无可否认真的比邻国呢落后的很多。那么政府今年二月呢就推出了 My Digital 计划，成立了一家公司啊叫做 DNB。那么这家公司主导 SWN， 也是我们今天要重点来讨论的。没错。单一批发网络呢就引起了诟病。不少建议就认为啊应该要开放这个频谱给更多的营运商申请，让市场呢更多竞争的。聊到这个 5G 的课题，我个人也是觉得它真的是一个鸡跟蛋的课题啊。尤其现在有很多的朋友们就说好像 5G 虽然它听起来很高科技，但是呢到底有多少的国民真的需要 5G 这样子的一个服务呢？ 5G 它到底能够如何为我们带来生活上的一个改变？而目前如果我们继续在 SWN 的这个批发模式之下呢，如果大型公司依然是没有办法妥协的话，是不是 5G 的怠慢接下来也会
怠慢我们的这个整个国家的一个发展呢？这就是我们今天在节目当中会和你一起来聊的课题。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呢，有网络安全公司 LGMS 的创办人，有冯中福，在我们的节目当中，中福早安，和我们打个招呼。主持人早，大家好。对，哇，非常充满朝气的嘉宾。中福可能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先来聊一聊，就是过去我们都说嘛，4G 服务其实引起了不少的一个批评，包括在疫情之下，很多人居家作业都深感说，其实4G 根本没有那么纯熟。那么来到 5G 时代，其实更大的一个差异在什么？我国是不是真的有了这个技术可以迎接 5G 时代？其实我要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下 5G 跟 4G 最主要的差别。而且在这里也是可以解释一下这个 5G 的迷思啊。其实 5G 呢，通常适合在一个密集度比较高的城市 ，OK， 来implement 的，来是实行的。到最后呢，其实我们还是摆脱不了 4G 了，我们还是需要 4G， 因为 5G 本身的科技主要是注重它只能在一些比较密集式的城市建立它的基站来做这个 5G， 所以呢，到最后我们还是需要依赖 4G， 然后呢 ，5G 是完全是不还。到这目前为止是不能取代 4G 和 3G 的。这来到这个实际的那个技术上面，其实它有什么是没有办法取代的？比如说4G 和 5G 的分别呢，最主要是它的涵盖率，它的覆盖率啊。对，所以 5G 只是比较短比较小的那个距离的覆盖率了，4G 是比较长大一点的范围的。所以呢，其实 5G 呢是在城市一些城市的地方，比如说密集度很高，而且很多那个建筑物这样子的地方呢，就是很适合用。比如说一些郊区啊，是 5G 是涵盖不了。是我们周边的一些东南亚国家已经开始 5G 的这个服务了。我觉得通常我们聊到这个 5G 的服务的时候，我们只能够大概的讲出就是5G 就是未来啊， 5G 就是这个科技数码化的一个转型啊，可是它真正的这个影响力它会到什么程度啊？ 5G 呢，其实对我们现在目前为止呢，在这一两年里面对消费者而言呢，它最主要的分别可能是下载的速度了。对我们来说，我们下载一部电影可能是要几秒钟这样子的，对，比较明显的差别了。对对对，其实 5G 的真正的用那个方法呢，用的方式呢，可是它需要有好几样东西来辅助了。Okay. 比如说当我们的物联网 IoT 这个情况物联网成熟的时候， 5G 是非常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了。另外一点呢，就是那个工业革命 IR 4.0 工业革命 4.0 哦，它所需要的那个它是需要用到 5G 的，因为它的我们无论上速度或者是那个延迟性的那个因素啊，都 5G 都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可是我们还没有来到这个时代。对，就举一个比较简单的例子啊，无人驾驶汽车。在马来西亚我们还没有这个无人驾驶汽车嘛？为什么无人驾驶汽车它需要 5G 呢？就是因为 5G 的速度快，加上的延迟性低哦。所以它能做的判断，电脑和网络能做的判断，往往比人的反应来的还要快。所以他们就需要 5G。可是你现在看我们有无人汽车吗？还没有嘛。是。另外一个好的例子的就是那个远程手术。做手术比如说做手术我们不可能用 WiFi 不可能用 4G 这个远程来做手术嘛，所以它需要一个有延迟性非常低而且速度非常快的那个科技来做， 5G 就是这样子的例子。可是你看我们还没有这个成熟，我们还没有你讲做手术的机器人，我们可能都还没有。远程做手术的机器人，所以 5G 对我们来说一般上都是消费者的，对消费者而言呢，就是可能我下载的速度比较快而已。但是真正来说，其实 5G 更大的就是像中福刚刚说的，就是在于工业这一方面，主要就是因为它延迟率低，速度快。那么接下来可能可以跟我们来讲解一下，其实在马来西亚，如果说因为现在既然这个设备已经建立起来了，接下来它会对我国的这个其他的领域造成什么样的一个正面效应，有没有这一方面的正面效应是什么？我觉得正面效应可能要从城市居住在城市的使用者来说了，因为 5G 呢它也是非常难覆盖一些郊区以外的那些范围了，所以其实我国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们覆盖率不高。Okay. 我们覆盖率在郊外的覆盖率不高，所以之前我们不是有看到这新闻，有些可能一些孩子要跑到树上，郊区对要去找一些比较好的信号。其实我们最大的问题哦就是我们的覆盖率， 5G 其实老实说解决不了我们的覆盖率的问题啊。主要是还是因为它主要还是运用在城市里面，所以我觉得如果政府真的是要解决这个
我们上网啊，我们能够上网的能力，我觉得先解决这个覆盖率的问题先。我很好奇啊，就是如果说真的要解决覆盖率的问题的话，其实应该从哪一方面着手啊？第一，我们要建多一点基站哦。OK， 基站哦，这样子现有的科技其实我们可以做到了的，就通过 4G 啊或者是 3G 这样子可以做到了的，建多一点基站，然后我们比较踏实一点的，就是把 4G 搞好，对，才来看 5G 啊。对，是，其实我们聊到这个 5G 课题的时候，有很多的新闻焦点都会把它放在就是它的好处，它将会怎么转型我们的城市，对我们的国家带来什么经济上的一个效应，都是以好处为主。是，但是如果我们再稍微深入的搜索一下，其实我们看到有很多个国家目前对于 demand 的这个部分其实还是会稍微的比较少的，甚至 5G 后面的有一些关键字还会出现 unwanted， 就是目前市场上还是对它有一点点的抗拒。那宗福，你本身觉得说 5G 在负面效应的这个部分，为什么市场依然还是有一个阻力在那里，大家好像没有怎么要接受它？第一， 5G 现在为什么还不成熟呢？第一，你看哦，就好像刚刚我们讲到的工业 4.0， 我们还没有迈入那个时代，还没有完全迈入那个时代，所以能适用到的用户呢，比如说我们是消费者来说呢，第一，我们消费者我们要用 5G 的话，我们要换一个电话，要有 5G 资源的。 okay， 对，没错，而且 5G 电话也是不便宜嘛，不像一般上的所有的电话这样子。第一，我要换电话。第二呢，其实我们 5G 带来的好处是什么呢？下载速度而已啦，对一般消费者而言。因为我除了下载速度，我觉得下载速度跟比如说我们平时用 WhatsApp 我们通信的话，我也不需要用 5G 啊，对呀，平时用 4G 3G 也是可以通讯了。所以最大的分别还是下载速度而已啦。可是它就是一个鸡跟蛋的问题啊，你对不对？就是你如果没有给我这样子的设备，为什么我要去买一个 5G 的手机？如果没有 5G 的设备的话，那我们的工业为什么要转型这样子？所以你觉得解套的这个方案在哪里？我觉得要随着其他的企业带起来，这个 5G 才受到重视了。比如说我就刚才讲到那个物联网 IoT， 将来在我们身边呢，将会有很多所谓的IoT 啊，都会出现的。比如说我们家里的家电都是用网络的，对啊，家里家电，比如说我们红绿灯也是可以有智能性的红绿灯，智慧城市啊，所以我们的有不同的 sensor 在不同地方，这样子啊，这样子的情况呢，它带起来之后 5G 就很密切需要的。宗福讲完了之后，我觉得说这一段路好像还是很长感觉上好像要至少花5年到10年的时间吗？我比较乐观一点了，可能不用五年了，3-4年可能吧，我觉得。Oh, okay， 不过所以要进 5G 的话，起码要从一个城市很密集的城市开始，做一个实验性的投入。这样子，以你的了解，目前已经推动的吉隆坡、布城跟塞伯加亚，是已经比较适合推动了吗？对，我觉得他们方向是对的，因为你要主要在密集度高的城市才能有一个比较好的实验成果，郊区是不可能的。所以他们现在我们要拭目以待了，就是看那个政府他们能够做到怎样了。可是其实现在我觉得我国迫切需要解决的是这一个郊区覆盖率的问题。对，因为接下来居家办公这一个也可能会是一个日后的趋势，当然也可能是混合，但是我觉得疫情也是让我们凸显了一个问题，就是居家办公这一个稀缺性的问题。所以真正要解决的应该是 4G 的问题，而不是 5G。 那么你觉得说政府接下来在 4G 这一方面还可以就是进一步通过哪一个计划去加强？其实 4G 呢，我们是非常依赖我们各有的运营商，我们马来西亚有好多家运营商啊，所以政府可以的话，我觉得可以给政策上给他们一些方便和协助来鼓励他们建设更多的基站，来增加他们覆盖率。是其实政府可以在这个政策方面可以帮到，我觉得是这个部分还真的是需要很多的努力啊。其中一个现在最为争议的就是有关于这个 SWN 的这个模式，因为政府呢在今年2月的时候就成立了国家数字公司 DNB 嘛，他们就通过单一批发网络，就是我们刚刚一直提的 SWN 的部署 5G 的这个服务。如果你依然不明白什么是 SWN 的话呢，在这里可以简单的解释一下。基本上呢，它就是以垄断式的方式，只有 DNB 这家公司是有办法建设这个基本 5G 的基本设施的。它不像是之前的这个 3G 跟 4G 都是可以由大型的电讯公司，比如说 DG、Maxis、Cellcom， 他们都有办法各自的有自己的基本设施。
但是现在以垄断式的方式来进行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有很多的大型公司，就是我们刚刚提的那几家，他们没有想要参与这个 SWN。 所以目前我们看到政府呢原本是要在今年年尾就推动5G， 哇，就是很隆重的让大家知道说 5G 的好处，可是现在都已经是来到12月23号，我们看到只有两家的公司，其中一家还是小型公司，所以以目前的这个情况来看，中府本身觉得说 5G 的推动是不是会延迟呢？到2022年可能依然还是处于在一种模棱两可的状况。我觉得为什么他们那些运营商哦，他们都是比较抱着一个观看的心态了，是因为主要是你看 5G 如果是单一批发模式的话，在这个模式里面哦，每一个运营商他们没有个别的竞争特点。Okay. 因为我都是跟同一个供应商买的嘛，那个 memory， 所以他们从商业的角度来说呢，他们没有一个特别优势的竞争能力啊，个别他们没有一个特别的分辨的能力，所以我觉得运营商方面呢，他们还会持续保持一个观望的态度了，观望态度来看这个到底政府的政策会有什么改变。那么政府当然我们从新闻报道里面也可以了解到，政府大概他们会在一月多的时候再重新评估一下这个模式，单一批发模式，除了批发模式还有什么其他的模式可以配合，这个我们也是拭目以待了，看到时候一月的时候会怎么样。可是其实在这个 SWN 的这个模式上面，虽然说它有一定的短处，但是对一些小型的电信商来说还是好的，对吧？对，其实 SWN 这个模式呢，我可以用一个简单的例子来讲了，比如说大家现在都很喜欢买榴莲，很喜欢吃榴莲了，然后政府呢就有一块地，就跟大家说 OK， 现在你们不能种榴莲了啊，这个地就算你住在那边你也不能种榴莲了，现在由我来种，我种了之后呢，榴莲成熟的时候我批发给你们卖。对，那么每一家农夫本来他们本身是可以种榴莲的，他们说哎，现在我不能种榴莲了，我现在只能跟政府买榴莲来卖。所以这个情况就是到时候真的是政府这个 SWN 这个模式的话，在这个模式以下呢，所有的运营商都必须跟政府买，变成他们的服务是没有分别了的。这样子我们有好几个问题了。第一个问题就是说，从那个费用到消费者手上的时候，我们会给贵的服务呢，还是给便宜的服务？没有人知道，因为没有一个比较。所以运营商他们也不能价格的部分，我先稍微的理清一下。像我们的财政部长就有说价格会减半啊。可是你跟什么来比较来减半呢？因为没有的比较，你都不能。比如说我这个价钱卖很便宜，对。当你讲这个价钱卖很便宜或者是很贵的时候，当然是你是跟某些东西来做比较嘛，对不对？所以如果只有一家供应商的话，我们拿什么来跟只能说比较？所以他接下来会出现的一个危机就是，可能才刚刚推动 5G 的时候，他会让你免费，他会让你减半，但是可能3、4年、5年过后，那个价格就已经没有一个好对比了，所以这就是那个最大的价格风险，对不对？对。其实呢，理想中呢，其实在一个很理想的一个世界环境里面呢，这个模式是 OK 的，因为你大家都减低大家的成本了。比如说营运商，我们不用投入自己的成本去做，而且我们不用做 duplication， 我们没有一个重复性。比如说在吉隆坡里面，我们架设一些基站了之后呢，我就不需要再重复再加设我的基站，因为我的友方呢，我可以用它的这样子。在这个完美的世界里面，这个模式是 OK 可取的。可是我们在是一个现实的世界，这是现实世界里面有这个每个运营商都有它的商业的目的了嘛？对，大家需要一个良性的竞争嘛。所以这样子的情况下，大家都不需要竞争了，大家也是因为大家都没有一个分别了啊。所以我觉得我看是政府怎么样了，因为政府在一月的时候，听说他们会再重新探讨过这个 SWN 模式。是之前听到一个蛮不错的一段话，就是你要在资本主义的这个国家里面想要落实这种比较共产的方式，它就会比较难落实一点点啊。待会儿还有很多的问题想要问宗福的。对，那待会儿呢我们也要来请宗福来想说一下，其实 SWN 的这个模式呢，在一些国家呢有实行的例子，到底是失败还是成功呢？资讯之后呢为你揭晓。好，我们电台的部分呢，这里就是先进资讯，然后我们再转到线上。是在留言处的部分好像比较少看到大家留言，问大家一个问题好了，你本身期待 5G 吗？如果你现在有 5G 的网络的话，你可以拿来干嘛呢？对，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好的问题，主要就是因为
你如果没有想要利用它的价值的话，就代表说市场的 demand 其实是非常非常的少的。那想要问正在观看着直播的朋友们，你对 5G 有没有任何的一些想法呢？有没有觉得说政府应该要在哪里改善呢？你本身得到 5G 之后，你想要拿来干嘛？这是我最最主要想要问大家的一个问题哦，看一下有没有办法收集到一些些的意见。嗯，有一些刚刚好像有，其实有看到一些些的问题了。有一位朋友看看啊，5G 只希望收费平民化就好了。嗯 ，OK， 收费这一方面，其实现在我们还没有看到那个，还没公布，还没公布。好像我如果没有看错的，没有记错的话。两家的这个电信公司将会开始 5G 的，好像有三个月的免费，对不对？对，是三个月的免费，到三月为止。因为现在价钱还没有公布嘛，所以他们、提供所谓的提供的服务、都是到三月为止。中孚觉得会就是去跟 Yes 签配套的朋友们会多吗？不晓得，你可以问一个问题啊，到底现在市面上有多少个人在用的 5G 手机？啊，对对对对对对对，我忘记想这一点了。对 ，5G 的手机其实市场上也不算是没有了，像 iPhone 就已经有两代都是 5G 的了，对不对？都有。像是其他 Android 的，应该都陆续都推出一些，华为那些都有，但是就要换一台新的手机才能够有办法。对了，那本手机本身要有支援 5G 了。嗯 ，OK。我想要问中孚有关于对 ES 电讯公司。你觉得说，因为他现在真的是市场上没有人用 5G，可是他是一家小型公司，他在这种时候就是 take the opportunity to 就是在 5G 里面成为这个前锋，你觉得对这家公司他的前景，又或者是对他的 opportunity 来说，是不是一个很强大的一个推动力？也未必哦，也未必，因为你看、要是你看在这个批发模式里面呢，他们的优势就是他们不用投入那个成本，对他来建设，做这个建设，对，比较起来一些大的可能他们有那个资源来投入成本了。那就算比如说这家公司他先开始了 5G， 到时候如果真的是有其他的公司加入了，其他的运营商加入了这个批发模式的话， 5G 记得我们刚刚讲到 5G 哦，它其实还是需要 4G 来配合的，它 5G 本身是不够的，所以到时候有其他运营商进来的时候，它的优势可能就比较弱了，因为其他运营商它可能有它很强的 4G 在后台在支撑的，所以呢，现在他们可能先开了这个头了，可是到最后，我觉得就是积而大的问题了，运营商他们本身要不要采取这个 SWN 的这个模式，要不要进来了？如果他们不进来的话，政府会怎么样给他们做这个 5G 的生意？我这个也是大家都很好奇的。所以其实我觉得非常认同啊，因为它 5G 和 4G 是相辅相成的嘛。即便你走在前方，你是先行者，对。但是如果你的 4G 设备没有建立起来的话，那其实你这个所谓的先决的那个条件，其实你也没有这个所谓太大的优势。它这就是那个工厂的效率了嘛，因为大家是同等的嘛，对对对对嘛。它这种感觉就好像，如果你拿了那一家电讯公司的配套的话，你一离开 5G 的地区之后，你就会非常的痛苦，这样子的一个感觉。对。对，所以接下来，所以这家公司接下来反而应该要做的就是去完善它 4G 的这一方面，对吧？他们可能现在有一个开头的优势了、开头的优势。另外一家公司呢？你怎么看？另外一家呢，他们本身也不是在这个无线的领域很强嘛，对，所以他们主要是还在后那个 backbone 方面，比如说所以那个就不影响，不太影响。我们现在主要是针对无线的运营商啊，无线的wireless 的，所以对了。好的，好的。那我们这里呢还有一个两分钟的时间，就会回到节目现场。这一段时间欢迎大家继续留言，告诉我们你针对这个课题的想法。刚中孚在前面那个部分呢已经有大致来说到了，其实 5G 呢更多啊就是用在比如说工业 4.0 啊，然后对我们一般人来说，可能你会体验到就是更快速的这个下载率，然后它的优势就是在于工业 4.0 延迟性慢，然后速度快，那么一般就是用于像是手术啊、远程手术这一些方面，所以对我们百姓来说，你可能感觉不大，然后你更在郊区呢，根本没有办法感觉，因为这个就是它的使用就是在这些密集的城市。那目前像我们说的布城、吉隆坡跟赛城，不知道正在收听节目的朋友，你们自己有
有没有本身就是在这几个区域里头啊，就是如果有体验过的也欢迎你跟我们分享一下你的经验。是、嗯、我觉得我自己本身对 5G 的期待就是停留在期待而已，你懂吗？就是某种、我很期待，可是我也不知道自己在期待什么，因为给我来说，我后来因为应该是说之前有好几家这个电话公司，他们就推出了 5G 的网络之后，我看到他们主打的就是这个下载速度很快，然后觉得、下载速度很快，那我 4G 也蛮快的、你懂吗？是这种感觉。所以现在我觉得刚刚中福讲的一点很好。一定要由工业，就是由这些大型公司他们自己先推动，让市场先感受到 5G 的这个好处之后呢，我觉得市场的平民百姓才有办法跟得上。所以现在如果工业不推动的话呢，可能这个阻碍还是会有一点大啊。待会我们会来到节目当中呢，还有关于 SWN 这个非常争议性的课题，对，想要问中福，所以可能中福可以给我们一点点的解答一下。包括刚刚中福有提到的，其实现在现有的两家公司应该如何去加强 5G 这一块，因为其实即便你先行也不代表你有后面的这个优势。那待会儿呢，我们也是请中福回到节目现场呢，再跟我们线上的听众来稍微说一下，然后后面呢我们就会来揭晓一下到底 SWN 在哪一些国家呢是有成功或是失败的例子啦。 OK、那这段时间我们就是这个视频继续分享出去，如果你是刚进来的朋友，然后我们先准备一下回到节目现场咯。欢迎你回到城市话题的节目现场。那么在节目当中呢，依然有 LGMS 的创办人冯宗福跟我们来聊一聊这个 5G 课题啊。刚在资讯的时候呢，他就有特别提到，其实像这一些目前已经有两家公司纳入这个 5G 提供服务的行列里头嘛。那么对这些小型的公司来说呢，确实是一个优势。但是即便你是先行者，也不代表你有后天的优势，因为呢 5G 和 4G 啊必须是相辅相成的。那宗福可能这一方面你可以跟我们来稍微说一下。对，其实好像我们刚才所谈到的，就是比如说一些公司好像 Yes 这样子，他们已经开始可以提供 5G 的服务了。可是到最后呢，我觉得因为 5G 其实跟 4G 是很相辅相成的。对，5G 适合在一个密集度高的城市里面。当我们在用这个配套的时候，我们可能在城市里面是没问题的。都很好。可是我们离开了那个城市距离的时候，我们就还要 fall back 去 4G 了，然后跳回去 4G。可是这家公司本身的 4G 比较起其他公司本身的 4G 是怎么样的程度呢？所以我们到时候就要看，如果它本身 4G 还是弱的话，到最后消费者也是会选择其他运营商的嘛。是，毕竟现在我们看到市场其实都在等待着这个 5G 的大型推动，可是我们都知道说这个 SWN 的这个机制呢，它就阻碍这个 5G 在我们大马推行了。那中福本身预测2022年对于 5G 来说它会顺利的进行吗？刚刚你有特别提到，现在我们在内阁当中依然可能会在1月份的时候讨论这个 SWN 到底要不要放宽这个所谓的限制，但是以你个人目前的看法，你觉得大型电信公司会有要妥协的这个意愿吗？我觉得可能如果讲 SWN 来阻挡这 5G 的发展呢，可能未免太武断一点了。不过如果可以这样子说呢， SWN 这个模式对很多运营商来讲，电信公司运营商来讲呢，都不是一个具有吸引力的那个模式。为什么对，因为通过这个批发方式每一家运营商他没有本身的优势了，他们做不出本身的优势出来。比如说有些以前我们用回 4G 的时候，比如说我们讲这个运营商他可能在市中心的信号比较好，他可能去到郊外的信号比较好，我们还有一个比较。可是因为这个 SWN 模式呢，它只有一家公司来承担这个所有的架构所以每一家电信公司他们只卖的就是他们的配套，都是同样的配套而已。所以他们唯一可以分别他们的优势和弱势的话，就是他们背后的 4G 咯。所以到最后呢，我觉得 5G 对一般消费者而言呢，除非 5G 真的是我们去到一个时代，就是所有的人都很能够充分的利用 IoT， 或者充分的我们在
工业 4.0 的领域里面可以充分的利用到 5G， 否则的话对一般消费者而言，我觉得 5G 现在可能是下载速度。所以中福觉得如果1月份的这个内阁的讨论依旧还是维持 SWN 的话，你觉得我觉得营商还会抱着那个观望的态度了，所以我们民众就只能够继续的再等下去这样子。而且更重要的一点是在于我觉得是竞争的这一方面，因为你只有在竞争的时候你才有比较，有比较才有伤害。对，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作为消费者你才能够从中选择一个更好的，当每一个都条件一样的时候你就无从做选择。像中福说的，到头来消费者可能是会从他 4G 的优势这一方面去考量。那么可能中福你可以分享一下，其实 SWN 这个模式在其他国家也有一些先例，对，那么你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在这些国家进行到如何。 OK， 其实 SWN 呢，在根据 CSMA 的报告了， CSMA 的报告里面呢 有好几个国家都采取这个 SWN 的方式来做来批发这个宽频了。所以那有哪几个国家呢？我这边有这个报告我看一看了，这边有、okay. 比如说有墨西哥，有卢旺达，非洲一个国家，还有白俄罗斯。那这三个国家里面呢，这个 GSM 报告里面，我相信大家可以在 Google 可以找到他们的报告。在报告里面他们也是有分析他这个国家到底通过 SWN 这个单一批发网络来批发是什么什么呢。而且他们这个报告里面也是有阐述到了每一个国家所到最后他们这个通过这个批发网络的结果了，都不是好的结果了。对，所以呢，我觉得马来西亚我们是一个非常勇敢的国家，是一个非常勇敢的国家，我们敢于去挑战去尝试去挑战了。所以，而且这个 GSMA 他们本身也发布了好几个报告，有关于我们，甚至是我国推出 5G 的那个，他们也是有作为这个我们的推出 5G 做一个报告来。提醒一下我们的这个政府需要注意什么细节的。那这些报告我们大概都可以在网络上面找得到。可是刚刚中福提到的那几个国家基本上都是在发展中国家，那我们马来西亚真的没有这个机会就是透过 SWN 成功吗？因为毕竟中福已经在摇头了因为我个人觉得说，其实我们马来西亚其实也蛮走向数码化的，对于在数码的这个部分，其实我们马来西亚绝对比这四个国家还要来得好的。对，难道就连一点点的机会都没有吗？因为毕竟我们现在要认清的一个现实就是 SWN 已经在执行当中了，它导致我们是没有办法有后退，它可能顶多 SWN 再加一些电信公司慢慢的开始进来，但是 SW 已经在执行了，所以我们只能够成功不能够失败。所以你觉得马来西亚成功的几率还是很低吗？我觉得 SW 是虽然是推出了啦，我觉得政府不会把它收回，这个是第一点了。 OK， 那么在推出了之后，我们政府能不能容纳一些混合的模式进来呢？那个才是最主要的重点了。就是政府还不会容纳一个开放的方式给其他运营商，比如说可以自己有自己的频谱，可以申请自己的频谱来操作。而且其实这一点也是跟我们的政治有关了。其实老实说 SWN 这个模式呢，在一些非常小的国家而且建设非常比如说比较落后，可能私人企业里面没有这个能力来制造建设这个架构的话，我觉得 SWN 是 OK 可行的。你刚刚讲的是一些比较小的地区跟国家这样子，它 SWN 就会非常的成功。对，而且可能因为他们国家本身他们运营商的能力可能是财力啊实力啊没有那么强的话， OK 通过政府来承包这个建设呢，是我觉得是合理的。可是如果像马来西亚的话，你看我们都有好几家大型的电信公司。 对，而且他们本身也是有国外的那个经验啊，很多都是有国外的经验，由他们来建设 5G 呢，我觉得是没有问题，他们本身也是有能力来建设这个 5G 的。可是基于我们的政府的政治因素方式，他们现在不能做任何东西嘛。所以需要看这个 SWN政府能不能采取一个比较开放的角度来。对，中福，刚刚你提到混合模式，那么根据你的这个建议，混合模式应该怎么样进行？就是在这个 SWN 的基础上面，怎样去做到混合？混合就是说，比如说 SWN 对一些比较小的运营商，比如说刚才我们讲的 ES， 这是很有优势的，他们不需要建设。对，
但是对一些比较大型的那些企业，比如说他可能是他要 建立自己的架构，他建立自己的那个 infrastructure 的话，他如果政府可以批准他们有自己的频谱，有自己的那个 spectrum， OK， 哦，他们就可以操作 5G 了嘛。嗯啊，所以我觉得混合模式也不需要太复杂，就是说你能不能开放一些频谱给这些供应商来提供他们的服务，这样子而已。所以所谓的混合模式就是所谓的 DM 啊、又或者是 C 公司，他们都可以有自己的基本设施、啊、但是如果是小型公司的话，全部就 fall under 这个 SWN、啊、我觉得政府可以采取一个比较开放的方式，就是说你有一些生意的部分可能你是采取批发的模式的、okay. 有一些你一些生意你是可以用自己的infrastructure。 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比如说一些我是一个运营商的话、嗯、可能对一般的消费者我觉得哦，我用这个政府的批发模式就好了，可是我还有另外一群那些客户，可能是企业的客户，或者是工业商的客户，我可能要用我自己的那个 infrastructure， 可能我的那个费用比较高一点，价格比较高一点，可是我有自己的那个设备来服务他们。明白、啊、是分开了，可以有这样的混合模式的。嗯，我觉得接下来如果说 SWN 的这一个基础上面可以继续往这个混合模式进行的话，我觉得对于市场的竞争来说，甚至对消费者来说呢，是利大于弊的。嗯，可能中福可以跟我们稍微的讲解一下，因为我们一直说嘛，我们的国家的这个 5G 部署其实比邻国来的慢很多、嗯、那么可能其他国家可以有一些参考的例子，就是他们的 5G 是如何进行，然后也相当成功的。嗯，其实 5G 呢，它本身是不能单一独立的成立的。嗯，不能单一独立，就是说你不能说我建立一个 5G 基站的话，我就速度就变得非常快了。 5G 它本身后面还是需要依赖一个 backbone， 它还是本身后台是需要一个依赖一个光纤啊之类的 backbone。 所以你看一些国家，比如说韩国，韩国是全世界那个high speed broadband routing 最高的这个国家。嗯啊，差不多每一个地方你都可以拿到高速的那个 broadband。 这样子的国家呢，而且城市密集的话，他们做这个 5G 都非常简单了，他们只需要架设基站，然后把基站建立在他们的光纤上面，他们就可以做到 5G， 非常好的 5G 了。可是像马来西亚，我们第一个问题就是我觉得马来西亚还是一个覆盖率的问题啊。我们覆盖率，你想在马来西亚，我们光纤的那个 fiber 的那个覆盖率、哦、在整个国家到底有多少 percent 呢、嗯、我觉得我不是比较起一些国家，好像新加坡、韩国这样的国家，我们在地理上有一个缺陷，就是我们很大，国家很大、嗯、所以你要涵盖一些比较郊区的地方的话，我们是比较难一点的啊。所以 5G 其实它本身是不能完全独立的，它还是需要这些很基本的这 infrastructure 在进行。所以我们先把 infrastructure 做好，我觉得我们才会去考虑 5G 啊。有没有哪一些例子可能可以给我们的，就是让我们国民对 5G 的期待值可以稍微的拉高一点点的？因为以目前的情况来看，我觉得我们的国民对 5G 还是觉得可有可无，有就有吧、嗯、明年2022年、嗯、一整年都没有 5G 的话也无所谓。那中福有没有本身可能可以拿一些国外的例子，让我们的国民对这个 5G 有更多的期待的话呢？那如果明年它真的能够正式推动的话，大家就是可以很踊跃的采纳它，这样子的话我们的国家才有办法进步。有没有这方面的一些例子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在中国很多 5G 的例子，在中国很多智能城市，智能城市它有没有自己的无人驾驶巴士、无人驾驶汽车这样子在运行、嗯、可是马来西亚还是没有这个成功这个能力了。我倒是还想不到有什么例子可以鼓励。不过对消费者而言呢， 5G 就是下载快咯，是我们下载电影快。可是你看回一些比较基本的我们的用途啊，比如说我们平时我们就视频对话啊，或者是我们用 WhatsApp 这样子啊、嗯，我们也是不需要 5G 嘛。是是，所以我觉得这个想象力的部分依旧还是要回归，它真的就是一个鸡跟蛋的问题。这个想象力有办法多么的丰富呢，它就要回归到我们马来西亚到底有没有办法落实这个 5G 了。所以希望这个 5G 的课题在明年的时候会有更多的一些进展吧，主要还是要回归到我们的政府到底在这个政策上它会怎么样的进行部署。而且我觉得更重要的一点是在于，当这个 5G 已经开始跑了之后，其他后面啊各领域的这些行业是不是也要趁着这个优势追上来、嗯，不然的话呢就只于有了这个设备，但是我们其他方面比如说工业 4.0 还是一点头绪一点眉目也没有、嗯、那这个也是止于一个网络，然后对消费者来说就是一个
下载速度比较快而已，我觉得这个就没有达到它实质上的目的了。对，那么今天的节目呢，也是非常感谢邀请到宗福跟我们分享那么多，他本身呢是网络安全公司 LGMS 的创办人，谢谢你宗福，谢谢，谢谢主持人。好，我们电台的部分结束了，然后我们转到线上。OK， 好的，基本上呢，我们在这个留言的部分呢，没有看到太多的这个留言，但是呢，如果大家还有一些最后的一些问题的话呢，记得要趁着这个直播结束前，要留言哦。因为我们现在呢会有一点点的时间稍微的推动一下我们的2021年的回顾，其实2021年呢真的发生了好多好多的事件哦，包括就是我们的这个前首相慕尤丁下台，然后我们的新首相伊斯麦沙里上任，马六甲州选，沙拉越州选，我们的前首相纳吉 SRC 的案件上诉案依然是被判有罪的，种种的这些话题啊，包括大水灾啊，目前我们还在经历当中。其实2021年真的有太多的大事件了，我们整理了好多的这些新闻，主要呢就是希望说大家可以选出你心目中的十大新闻。这个呢是我们的其中一个问卷哦。我们其实现在在昨天呢，我们又发布了另外一个问卷，我们整理出好多的财经新闻。那财经新闻的部分呢，我们也希望说大家可以选出你个人的这个十大啊，所以现在呢就可以在这个我们的直播结束之后呢，就可以去到我们的官网，也就是 cityplusfm.my， 在那里呢你就可以看到这个盘点十大回顾2021的问卷啊，我们在直播的这个屏幕上呢已经有小编帮我们把它给投出来了，你可以稍微的去点一点你本身的十大到底是哪十则新闻呢。这个节目呢我们就会在今年年末，也就是12月31号的时候呢，会和大家一起来盘点的。我觉得盘点的目的呢非常的简单，就是好好的回顾一下我们的2021年，那接下来我们是不是可以好好的再展望2022年，一个全新的一年呢？这个部分我们需要大家的一个帮忙，所以如果在待会的这个节目直播结束之后呢，记得赶快去填写一下我们的问卷呢，我们非常需要你的帮忙。哎，郭玉亮有一个留言，他说冯老师以目前的情况，因为我本身在沙拉越古晋，网络遇到困难是网络讯号，尤其是晚上。你本身怎么评价确保相区可以获得同样的服务？其实我在type，不过我type的速度很慢。OK， 没事。其实这个他这个问题很好啊，你看啊，5G 其实解决不了，5G 解决不了这个问题。嗯 ，5G 是其实他这个问题就是因为我们政府而且私人机构也好了，他们要在如何给一个地区有个稳定的网络呢？他们其实要部署一些比较比较成熟的 infrastructure 了，比较基建了，比如说一些比较离城市比较远的地区，你要部署的它成本是非常高的，对，而且它也要衡量到那个地区的人数大多少，它消费群是多少，对，所以呢为什么我们还是回绕到回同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一些比较偏远的地区啊，他们的网速不高啊，或者是他们的有时候甚至拿不到信号，就是因为这样子的问题，因为成本，对于一些营运上来说，为什么我要部署一个这样子的地方，在一个比较遥远的地方呢？但是可能就几百人或者几千人在用而已。对对，我的 ROI 可能是很低的。嗯，所以呢，直到，所以我觉得我们需要密切解决这个问题，就是这个部署的那个那个覆盖率了。我们先把我们覆盖率增强，增强了之后呢，我们再加5G 上去，那就非常好了。像我们遇到的问题就是乡区，很多乡区哦。都是因为这个私人机构他们有营运这个成本的考量，所以他们不会投入太多去建设，所以他这个问题是本身在沙拉越古晋网络遇到困难，尤其是晚上，我觉得是那边的运营商了，就是比如说你是用比如说某某牌子的运营商，你可能考虑一下可能要用其他试一试其他的了，可能他们其他投入的基建会比你现在用的比较好，又或者
好、okay. 那节目的最后可能就请宗福也跟我们分享一下有关于网络安全的这个部分吧。嗯，可以、啊、这个才是你本身的这个专业。你觉得我们马来西亚需要在这个部分有很大的一个提升跟进步？上个星期五、网络发生了一件事情、这个事情呢，可以我们可以说是在我在十年里面我所看到是最严重的一件事情。 okay, okay, 是我们知道的吗？这个风还没有吹到的马来西亚。OK， 不过我觉得大家如果有留意的话，你去 Google 找这个 keyword， 这个 keyword 就是 log 四号 J， log 4 J。这个其实是一个很严重、非常严重的网络漏洞啊，甚至严重到哦，它可以一些骇客可以通过这个漏洞入侵很多国啊、很多国家的那个政府啊，甚至是私人企业。所以我觉得如果可以的话，大家就去看一看这个 log 四号 J， log 4 J。啊 ，log 4 J， 哎，你现在。打的话已经有一些新闻出来了啊，对对对 ，Log4j 它是非常严重的，在我在从业二十多年里面，这个是我觉得这是 rank number one。你觉得我们马来西亚有办法应对吗？我觉得我们将会有很多骇客入侵的事件发生了。OK，、来这的这个礼拜，尤其是假期，现在假期有很多人开始放假了，很多人骇客会通过这个来入侵。是我们看到网络上终于我们的直播有 Robin Chong， 他立马就把这个东西给打出来了，是 LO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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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4J， 大家可以稍微的去搜索一下。所以宗福有没有一些的建议可以给我们的民众？建议就是说在这趁这个佳节期间呢，看好自己的就是大家去找这个 Log 4J， 然后看一下怎样来补救自己的我们自己的 server， 自己的 applications 吧。OK， 这个其实我们可以就是说一般人啊，一般人如果你是科技白痴的话可以怎么做？你会有什么样的一些建议啊？这个主要是影响了企业了，所以一般人的话呢、我觉得你去读一读这个 Log4j 啊，它是很 quite interesting 的这个 Log4j。OK， 好，改次有机会的话再把宗福请到我们的节目当中，再和大家聊有关于这个网络安全的相关课题。我们今天的这个直播就到这里了，记得直播结束之后呢要去填写一下我们的问卷，待会的九点钟呢还有一鼓作气要跟大家一起来分享的。好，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结束了，再次感谢宗福，谢谢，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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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